大家好，很多花友啊，特别是一些新手花友，在养金钱树的时候呢，别说把金钱树养好了，就算是养活啊，都是非常的困难，总是养一棵死一棵。那么金钱树呢，想要把它养活养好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从这三点来改善就可以了。首先第一点呢，就是植株根系的住所。那么根系住所呢，主要就是盆土。那么盆土的话呢，很多花友刚开始用盆啊，都是喜欢用一些加仑盆这种不透气的盆。那么不透气的话呢，盆土一不小心浇多了就很容易积水烂根。所以首先我们这个盆呢，一定要用透气性非常好的盆，最好就是选择用这种控根盆，四周呢全部都是透气孔，那么它的透气利水性就非常的好。当然盆选对了之后呢，这个土呢也就非常简单，我们用一些普通的营养土就可以了，疏松透气。第二点呢，就是水肥管理是非常关键的。首先我们给金钱树用肥的话呢，不要经常给它在盆土里面追施叶肥，因为金钱树啊，它有非常大的块茎，这些块茎呢能够储存非常多的水分，所以呢我们如果盆土里面呢过多的浇施水肥，就很容易积水烂根。那么我们最为安全的施肥方法是什么呢？就不要给它经常追施叶肥，我们呢先给它增加盆土里面的营养，也就是增加这个基肥。怎么增加基肥呢？就是我们如果换盆的话呢，就可以在盆土底部添加这个底肥。底肥的话呢，我们用这种发酵腐熟好的芝麻饼肥就可以了。像这种芝麻饼肥呢，是颗粒状的，更好追肥，而且呢营养非常的全面。如果是不用换盆的话呢，我们就给它在盆土周围啊，给它埋上大概呢十几二十粒就可以了，大概呢两三个月左右埋一次就足够了。然后后期想要给它追肥的话呢，我们最多就是给它叶面喷施一点这种通用型的营养液，氮磷钾均衡，然后呢其他营养元素非常丰富，叶面喷施呢既不会伤根，又可以从叶面上来补充养分。浇水的话呢也是非常简单，刚刚我也说过了，它有这个储水能力非常强的块茎，所以浇水的话呢，我们一般采用一个干透浇透的浇水方式就可以了。盆土呢大概干到底部啊一个七八分左右，我们再来给它浇水。如果通风透气性比较好，养护环境适宜，那么我们就来给它浇透水。如果通风透气性不好，适量补水就可以了。第三点呢，就是养护环境也是非常关键的。金钱树的话呢，它比较喜欢一个温暖通风，而且呢又不能够强光直射的地方。那么我们养护环境的温度呢大概呢在十度以上啊，它都不容易出现冻伤。再加上呢我们的环境通风透气性一定要非常的好，然后呢再把它放在一个光线明亮的地方，不要强光直射，也不能够给它过度遮阴。那么在适当的光照条件下，叶片呢不仅非常的油绿，而且呢长势也会越来越好。所以大家在养金钱树的时候呢，只要把这三点给改善了做好了，不说能够把金钱树养得非常的好，但是养活绝对是没有问题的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